好，我是小霞。昨天晚上我们这刮了有7、8级的大风啊，他们都说是妖风。这个风啊持续刮了有一段时间，就是好多朋友啊都会问咱家的小麦有没有影响，会不会倒伏。现在咱们就到那个麦田里面去看一下，走吧。今天出来碰见喜事，娶媳妇儿的，看看几辆车，一辆，第2辆凯迪拉克，第3辆东风雪铁龙，第4辆长安，第5辆北京现代，第6辆江淮。6辆车。6辆车是不是太少了？感觉着有点少啊。今天出门见喜，等于是吧？是的，一大早出来了，碰见人家结婚的红事。大家都沾沾喜气吧。昨天狂风雷电，今天的阳光明媚。但是盆都刮倒了，昨天晚上那风刮的。刚好给那个架子挡着了，没有倒下去，歪了。还有下面娃娃，再给它栽栽。中啊。暂时放着。下又倒了。你还不能不服嘞？下午了那个铁锹，栽到这。小麦啊是没有问题，没有倒伏，因为刮风了一会儿啊，它没有下雨。我们看见这麦熟的是非常的不均匀的。你看地头去，这小麦都还发青着嘞。是不是这个都青了？有干的有青的，不均匀的。这燕麦也熟了吧？都，是不是都落了？没有的，马上落的燕麦。燕麦多的话，人家卖的还贵的燕麦呀。还不硬的。还软着的是吧？还软着，看着整体发黄，其实这里边还软着。还得几天？还得估计啊10天。10天。看看这棵树，这棵树有多粗？从中间刮折了，是不是？对呀，你看看。是不是因为它太长了呀？那刮断了，那风大主要是。可见昨天晚上刮这个大风啊，确实是大妖风啊，妖风。妖风，对。树刮断了，这是小麦吧？还没事，小麦主要是没能下雨，小麦算是躲过一劫。好了，给家人们也已经看了咱家的小麦没有倒伏，你们就在外边就好好上班吧。咱家呀，再等10多天呀，都开始收小麦了。到时呀，还会给家人们拍视频的啊。家人们没有点关注，咱们点一下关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儿了，拜拜。